么打姐姐？还敢打我？小心我揍你！他就是欺负我。妞妞，你看妹妹都哭了，就让她玩会儿呗。我就不，我就喜欢欺负她。你要再这么霸道的话，回来就让爸爸收拾你。不好，赶紧溜！走吧，六六，姐姐被我吓跑了，我们去玩滑滑梯。你们说姐姐是不是欠收拾了？